这个挺着大肚子的女人真是坚强的让人心疼，一大早就在屋里啃着香蕉，而一个快生的女人用香蕉当早餐，属实是有些寒酸。此时的阿平突然在想，怎么才能不断地吃到香蕉？想着想着，阿平就走出了家门。可外面还下着瓢泼大雨，然而这却没有阻挡阿平走出家门的冲动。如果仅仅下雨就不出去干活，那么自己不久就会饿死。不一会儿，阿平拿着柴刀来到了一个农场主家。阿平向农场主说明了自己的来意，他要买一些香蕉苗拿回去种植。看到来了生意后的农场主毫不犹豫同意了。阿平二话不说，开始拿着锄头挖掘。很快，一棵长势很好的香蕉苗就被阿平拔出来了。然后沿着香蕉种植地必须寻找合适的树苗。没过多长时间，已经收获了3、4棵了，已经不少了，再多阿平也买不起了。